嗨，大家好，我昨天去做了第三次激光褪毛，把我的腋毛呢弄得非常的干净。很多人会问，去做激光褪毛到底痛不痛？做完之后呢，会不会长回来？做起来会不会很麻烦？以及价格到底贵不贵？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话题。为了录这个视频，我专门穿了一个背心啊，这样子可以把胳肢窝给展示出来。首先聊一下激光褪毛的全过程。我去做的这种激光褪毛呢，叫做冰点激光褪毛，是一种新的技术，过程是超级的简单。首先去了之后就是刮毛。把毛刮干净之后呢，就会涂上冷凝胶。冷凝胶换做激光的时候更舒服一些，因为它可以降温，而且对皮肤是没有伤害的。接下来技师呢会调节激光的强度，然后开始褪毛。每个胳肢窝大概就是30秒钟就搞定了，两个加起来也就是1分钟。做完之后呢，把冷凝胶擦干净，整个过程就完成了。做完之后呢，技师一般都会叮嘱你当天不要用沐浴液去洗胳肢窝，然后等2个星期到2个月之间，等新的毛正在生长的过程当中呢，过来做下一次的激光褪毛。我接下来告诉你，技师为什么要这样叮嘱。首先，第一个原因是因为做完激光之后呢，我们的皮肤会变得比较脆弱、比较敏感，所以不要用那些沐浴液啊，带有刺激性的东西来刺激它。但是等到第二天再用沐浴液来洗，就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如果你的皮肤属于特别敏感的类型的话呢，你也可以等2天之后再用沐浴液。人体的毛发的生长是分为3个阶段的，第一个阶段就是生长期，然后呢就会进入一个休息期，这就是为什么腋毛长到一定长度之后它就不再长了。然后随着年纪的增长呢，会进入一个脱落期。做激光褪毛呢，最好的时期呢，就是在生长期去做，因为这个时候呢，毛囊会张开，这样子激光就可以达到毛囊。激光通过破坏毛囊呢，让它不再具备生长毛发的能力。这就是为什么在做完激光脱毛之后的2周到2个月之内，新的毛发正在生长的过程当中的时候呢，去做下一次的激光褪毛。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去做了3次激光褪毛的亲身经历。我第一次去做呢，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去做的。刚做完之后呢，感觉胳肢窝的皮肤会比较干涩，不是很舒服。然后大概过了1天的皮肤的感受就恢复正常了。之后又过了1个星期，新的腋毛开始长出来。本来啊，在腋毛生长过程当中，我就应该去做第二次，但是碰巧赶上了新冠疫情，很多店都关门了，给我做脱毛的这家店呢也关门了，所以我就一直等等等等等，大概等了4个月，也就差不多2周以前，我才做第二次。那么在这4个月里面呢，我的腋毛已经经过了生长期，又进入休息期了。重新长出来的腋毛呢，浓度大概是之前的2/3左右，所以第一次做的效果还是蛮不错的。做完第二次之后呢，皮肤还依然是会有一点点的干涩感。然后只过了2天，新的毛发又开始长出来，但是长得很细，没有第一次长的时候那么感觉扎人，而且密度感觉又少了很多。我昨天第三次去做完之后呢，皮肤的干涩感感觉没有前2次那么强烈了。根据我的经历呢，可以给大家两个建议。第一个就是去之前可以自己先把毛给刮干净。如果你担心去店里面刮毛的时候，那个刮毛刀可能没有更换一次性的刮毛刀头，或者没有消毒的话。第二条建议呢，就褪毛中间的等待期不要太长。像我第一次和第二次之间呢，等了4个月，我的腋毛已经进入休息期了，再去进行了第二次刮毛了。那么效果呢，就没有在腋毛在生长期的时候呢，去做褪毛要好得多。我在使用激光褪毛之前，用刮毛刀刮过我的腋毛，但只刮了2次之后，我就再也不刮了。因为刮完之后真的很难受，尤其是当新的毛长出来的过程，特别扎，特别不舒服。而且自己给自己刮腋毛呢，也感觉挺麻烦的，还会担心把皮肤给刮破了。留着腋毛的话呢，又会非常的不美观，除了不美观，还有很难闻的气味。我本身没有狐臭，但是在运动完之后或者出了汗之后呢，只要这样闻到啊，还是会很难受。尤其是在夏天，它会滋生很多的细菌。刮干净之后，真是感觉舒服好多，特别是现在天气变热之后，感觉好舒服，就会想哇，为什么不早点去做激光褪毛呢？传统的褪毛方式一般是刮或者拔，还有一种就是用药去敷。其实这3种方式都没有用激光褪毛要好，刮和拔都比较费时间。经常刮的话呢，腋毛会更多的长回来，颜色会变得更深；拔的话会很痛。用一些偏方的药去敷，比方说柠檬汁加蜜汁啊，或者用姜汁啊去敷的话呢，对一些皮肤敏感的人来说呢，会长红斑。而且效果是非常有限，对大多数人来说，用药去敷其实根本就没有效果。有很多人担心激光脱毛会不会很痛，我可以告诉你完全不痛。我看有人形容呢，激光脱毛的感觉就好像是用一根皮筋刮皮肤的感觉是差不多的。其实我的真实感受啊，它要比用皮筋刮皮肤的感觉要更好一些。我自己的感受呢，就是只有非常非常轻微的一点灼热感。还有人担心用激光呢会不会有副作用，其实也是不会有副作用。激光用于医疗、用于手术已经10年了，尤其是我用的这种比较新的冰点的激光技术呢，在调节好激光的强度之后啊，是完全不会对人构成伤害的。为了录这个视频呢，我也做了很多功课，我发现很多的皮肤科医生都是推荐用激光来去毛的，这是综合考虑有效性和安全性之后呢，最好的脱毛方法。还有人担心激光褪毛的价格会不会很贵，
我做这个是非常的便宜，一个朋友做完之后推荐我去的，价格只要198块钱，而且是不限次数，直到把毛给推干净为止，你随时可以预约过去推毛。那我所在的地方呢是深圳，我现在一共去了3次，其中2次呢没有任何店员即时给我做任何的推销，服务的过程又快又好。不知道为什么我一对着镜头讲话呢就会很紧张，不知道要怎么去说。这个视频我录了足足2个小时到现在。特别感谢您的观看，每次我看到我的节目后面的播放量呢在增长，我就感觉到哇，我做的节目没有白做。我是一个健康管理师，我开 YouTube 频道呢，就是为了跟大家更多的来聊健康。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给我点一个大拇指，把我的节目转发给你身边关心健康的人。你想要了解什么关于身体或者心理的健康相关的话题的话呢，也可以给我留言或者发私信。拜拜。